欢迎收看关键时刻。现在川普随时都会去打伊朗，但不会打到死透。为什么？因为他现在要把伊朗当成一个筹码，把它变成中俄的一个肉票。大家觉得很奇怪，伊朗不是兵强马壮吗？不是很多小老弟吗？不是有很多的大哥挺着吗？现在看起来完全不是这样。你看《华尔街日报》直接讲了，伊朗的抵抗轴心现在叫做集体沉默。什么叫做集体沉默？过去在伊朗，我们有一个叫做抵抗之虎。那至于他旁边的两位老大哥，一个俄国，一个中国，现在普丁已经决定我跳车了，所以现在只剩中国。对于习近平来说，太尴尬了，我帮也不是，我不帮也不是。在这尴尬的局面之下，世聪现在真的他完完全全是把它当成一个人质。当成一个筹码，当成一个所谓的肉票，为什么？我要好好来威胁你中俄两国了。对，没错，我们知道台语有一句话叫“你逃恰呀呀，虽然够性命”，现在就是表示了伊朗现在有大难临头了，就他现在的他的小老弟。还有他的老大哥，现在完全没有人理他，没人理他要抠一个伙伴都没有人抠得到。为什么这样说？你看，在过去一段时间，我们不是有所谓抵抗之虎吗？在这个前线里面来说，包括什么黎巴嫩的真主党啦，包括在伊拉克的人民动员组织啦，也门的胡塞组织啦，叙利亚的这个阿塞德政权啦，甚至连过去的哈马斯，过去都是我的小老弟。现在如果被打成这样，没有一个小老弟出来讲话。因为小老弟都是虽然过性命，大哥你先忙你的哦，我没有人敢讲话，不要跟我联络，不要联络我。好，那你讲好，他前面的小老弟都没有人理他，好，后面老大哥总要出来说话吧，好，于是这个时候呢，中国跟俄罗斯两个人干什么？在划清界限，为什么划清界限？其实这个所谓的这个川普这里就爆料，他有跟普丁通电话，那跟普丁通电话，普丁说什么？他说要提议帮忙调停啊，调停以色列跟伊朗的这个关系，然后他又说，你马他帮忙了哈，你先调理你自己的事好不好？那我们先调解一下俄罗斯跟乌克兰好吗？普丁，那我们先调解俄罗斯吧哈。你以后再担心这件事情，伊朗跟以色列不关你的事情啊。好，那他这样刁这个俄罗斯吧，就那俄罗斯说什么？他说，请相信，我也很想要尽快结束乌克兰的冲突。最好的方法是通过和平的方式。我们不在乎谁来谈判，即使是现在泽伦斯基，他没有点名泽伦斯基，他说政权首脑当然就是泽伦斯基嘛。对，我甚至愿意会面。怎么可能？对，但是前提是在某个阶段，而不是坐在那里无止境的讨价还价，而要画上句号。连普丁都害怕了。普丁之前多硬，对啊，现在软化成这样。之前在土耳其会谈的时候，你连去都不想去啊，派个小喽啰去就好，打发这个泽伦斯基。就没现在一打伊朗之后，伊朗打你，这个川普准备要胜伊朗去配的时候，这时候普丁就乖了。对，好啦，川老大，我愿意谈判，这个即使是跟泽伦斯基见面都 OK。你看，我觉得就这样，他等于是这样，这一次呢，他是修这个所谓的这个修理这个伊朗。然后把我美国的武力展现给你看，我美国跟以色列把这个伊朗这个杀了一塌，我为什么杀了？为什么他们害怕？赵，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伊朗的所有的这个防空设施、所有的武器设施，不是中国就俄罗斯的，都俄罗斯给的，俄罗斯给的，现在总统都被轰爆了。所以普丁怕，普丁说，你可以这样斩首这个所谓的哈米尼的话，那你有没有可能斩首普丁？这也不是不可能的事啊！你要说，俄罗斯有没有什么被渗透？当然也有啊。所以你看他现在害怕了。那事实上，其实现在另外一个最紧张是习近平，中国已经紧张到他都不敢表态，他也没有，他就说，我们要尽快结束这个战争这样一个状况，他也没有说什么。所以你要知道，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借由修理伊朗的话，他的小老弟还有他的这个两个背后大哥，目前为止完全被定在那边，一动都不敢动。为什么说川普把伊朗当成跟肉票、跟筹码一样？对，像你刚刚讲的，我所有的武力我所有的肌肉，我所有军事部署对。我竟然就围在伊朗旁边，你们就知道我川普是玩真的。我今天这样对伊朗，我也可以这样子对你的。对嘛？我们就在节目讲嘛，之前人家都是笑他，你他口交易，你根本很软弱。没有，这次他跟你讲，川普是川普大爷，我不是那个样子，我很有这个 power 的。好，你看他这一次，他毛起来动员一大堆这个军力。你看，原本在驻宅在巴林的美军的这个海军的这个支援基地里面，就有6艘军舰在这边。对。然后呢，卡尔文森号，一大堆，因为一个航空母舰群，包括说有驱逐舰、巡洋舰，包括说有潜艇啦，还有包括护卫舰一大堆，全部都在这个地方。然后呢，欧洲司令部这边也有船舰，然后紧接下来福特号要进来这里面。对。然后北欧这边也有相关的这个部署在这边，然后包括 B-52轰炸机都有了。好。那当然，除了这个，我们知道在这边的卡尔文森号之外，尼米兹航空母舰也准备要来到中东了。对，那这个福特号也准备要来到这个地方，所以等于大家全部火力展示给你看。
所以来说，接下来照我知道，如果接下来我们看到美国动员武力去攻击伊朗，我们会看到人类史上最大规模的武器，这所有的灭国神器都展现在哈米尼的面前。所以哈米尼现在怎样给他戏嘛？所以我们就讲，我们不是说吗？这个美国的末日的这个碉堡的战机已经起飞吗？1B、14B 已经飞到这个华盛顿。所以呢，我跟大家讲，如果假设这个川普坐上了这一台飞机来说，表示什么？攻击发起。所以现在大家都要注意这台飞机嘛。这台飞机假设真的在华盛顿再度起飞，而且载着川普的时候，那就是攻击发起的讯号。这是一个讯号。对，当他坐上那一台飞机的时候，真的要出大事了。对，所以我就说，接下来我们可以观察。那因为这一台飞机来说，它有非常多的这个装备，我们就讲，实际上这台飞机是末日碉堡飞机，是维护美国总统安全的最后一条堡垒，所以它一定会登上飞机来说，就表示正式攻击发起。好，那我们就讲，实际上这一次来说，大家都说嘛，我们在节目上讲嘛。这次美国要动用所谓 B2 轰炸机，对 B2 的幽灵轰炸机来说，它是世界上目前为止最神秘而且最贵的一台这个轰炸机。所以每一次出任务是一定要确保万无一失，我一定要100%达成任务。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们不是讲吗？你看 B2 轰炸机来说，一出动又一定要摧毁目标。所以你看美国不是说吗？我们已经演练了非常多次，我们在美国已经演练了16年。然后就是准备，你看 GBU-57的巨型钻地弹，13万公吨的这个东西一炸下去，炸6枚，不管几枚了，反正我们就一定要一击必中。所以显然现在川普就是在评估嘛，我肯定一击必中，我就中。好，那现在美国的打击方法有2种，你看这个 B2 轰炸机，你看它可以带的武器弹量非常多，当然这个 GBU-57就只能带1枚。好。那除了这个直接炸它的中心地带之后，现在美国媒体有发现到说，它其实有一个这个天然的这个排气井在这个地方。如果我们可以从这个天然的排气井这个地方攻下去的话，或许反而是一个不错的突破口。它一定有非常多的想定。所以美国早就想好，你对啊刚刚讲16年，真的没在开玩笑。对啊，各种的战斗机，各种的飞弹，我要怎么打，清清楚楚。所以我跟你说，这个所谓哈梅里他完蛋了，为什么？你讲哦，美国这么多武器在这个地方，我有 Plan A、Plan B、Plan C、Plan D 一大堆，这个不行啊，还有另外一个别的方法，所以才说嘛，目前为止美国是已经完全拟定了所有的对策要对付你哈梅里，所以哈梅里现在很抓来蛋嘛。好，那我们就讲为什么我就说这次你看《华尔街日报》报道什么，伊朗陷入冲突之际，它的这个抵抗轴心为何集体沉没？赵尔为什么集体沉没？你知道吗？因为你根本就不是老大啊。小老弟之前不是都很挺他吗？对啊，因为你不是伊朗之前不是也很帮忙这些小老弟吗？根本没有，假的，你都嘴巴喊呐。你说为什么嘴巴喊？我就这样讲，看，这是最近接受了媒体的访问哦，这是2025年的6月12号哦。以色列攻击伊朗的前一天，现任的真主党领袖卡西姆，真主党就是这个伊朗的小老弟吧？对，好，那你看，事实上这个接受媒体访问的时候，你知道吗？赵尔，你知道这里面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画面，你看，这是过去他们接受媒体访问的，后面都有何梅尼跟哈米尼，对，就他们2个这个伊朗的这个前后任的这个领导人呢，但这次来说没有，而且也没有挂伊朗的国旗，都没有，他只有挂他们自己的旗，然后又说，我们是扎根在我们这个黎巴嫩的本土根基，我们跟伊朗一点关系都没有。你看他讲这样的话，那为什么讲这样的话？因为很简单嘛，过去你骗了我们太多次。我们之前不是讲吗去年9月的时候，他不是有那个 BB 扣事件吗？对 ，BB 扣事件不是很多真主党都被炸掉吗？被炸掉的时候呢，结果你知道吗？他们这个当时的伊朗就说我们要血债血还，就照伊朗有没有动作？没有动作，而且那真主党还怀疑说是你伊朗的情报工作有问题，他不觉得是他们的工作有问题，所以呢他们就是这样。好，所以他们现在这个真主党真的是切心。好，那不止真主党切心嘛，那很多民众都很切心。你看2020年的时候，我们之前不是讲吗？圣城旅的指挥官苏莱曼尼被斩杀嘛，被伊拉克斩杀。就那伊朗自己说，他们当时还升起这个，你看升起这个，他们这是最严重的报复。他们是什么意思呢？因为伊朗有个圣城叫库姆。库姆有一个叫贾姆卡兰清真寺，这是他们非常重要的清真寺，他挂了一个红旗，挂了红旗是什么？我用他们叫做这个所谓阿拉之名啊，然后发誓我一定要对付你，哇，血债血还。你看他说这是不公正的流血，他要为死者复仇。以前的话，这个红旗升起来真的是血光之灾啊。对，但你知道吗？最近这几年来，红旗升了好多次，但是每次都没怎样。所以呢，这变成是，你伊朗讲成这样，我就讲，苏雷曼尼被杀了，赵好，如果你是这个伊朗的最高领导人，你要怎样？攻击美军，打回去。对，好，他就说，你看，我们马上就向伊拉克美军基地发了22枚飞弹，22枚，咻咻咻咻，结果没有造成美军死亡，只有100余人脑震荡啊，就是这样然后就结束了。所以你看，这种跨破吧，然后后来
不是我们就讲2022年的时候，他们的首席的这个法赫里扎德，他不是在这个德黑兰附近被以色列宰掉吗？对，就没想到他们就要攻击以色列，就那这一次的这个他们又升起了红旗。然后升起红旗说我们打击以色列，就你知道赵尔他很好笑，他不敢直接打以色列，他打叙利亚境内的疑似以色列的目标发射火箭弹。所以呢，你每一次都这个样子，对不对？切心嘛。而且他们现在怕什么？赵尔你知道怕什么吗？这次的伊拉克，因为伊拉克有什叶派的民兵，他们过去一段时间是挺伊朗的。他们这次说什么？他们这一次呢，就说啊，没有，我们现在不上网了，而且我们现在全部都非常害怕以色列。为什么？因为他们怕被以色列斩首。所以他们为什么这时候不敢称在伊朗这边？因为他们也怕被干掉。对，所以大家都很害怕。你可以干掉这个哈米尼，你要干掉我们太容易了嘛。所以你知道，事实上目前为止，整个兵荒马乱之际，大家都水然够细苗。所以跟你讲，过去一段时间，你看哦，这个伊朗本身之外，你看他过去的抵抗之父，这边在这个叙利亚里面有，对，然后在黎巴嫩里面有真主党，然后在这个加萨走廊这边有这个所谓的哈马斯，然后在也门这边也有，你看哦，浩浩荡荡，然后伊拉克还有他们民兵，你看哦。这么壮大，抵抗之湖，对，就是这边嘛。结果没想到现在呢，这个湖呢，这个湖只剩下伊朗一个三角形在这边，其他呢完全都不见了。好，那你知道，因为这个哈米尼他现在也知道他很危险，所以那哈米尼说什么？你看哦，你看这几天现身，他说感谢上帝，生活还在进行中，不要让敌人觉得你害怕啊，免惊了哈。如果敌人觉得你害怕的时候，他就永远不会离开你。所以他就说，那些负责公共服务、跟公众打交道，还有负责媒体还有资讯的事务人员，要坚定不移的履行责任。那为什么他讲这个话？因为他们跑了嘛，逃兵出来了，一堆逃兵，然后媒体的人也不见了，所以他们现在没有媒体的负责人，还有资讯的人全部都不见了。所以他现在说，他现在按照所谓的叛国论哦，你如果真的这个弃你的职位而去的话，我要叛国罪哦。但是问题是，有人在怕你吗？没人怕你，我还以为这个谈话是要对国际喊话，对，他是在国内喊话，他现在怕他自己国内崩溃嘛。好，那伊朗国内快要崩了。对，好，那我就讲，事实上现在最害怕的是哪个国家？现在最害怕反而是巴基斯坦。我们讲，你看这是伊朗国家的这个边境，对不对？对。然后这是巴基斯坦，刚好在它边境。就这样，现在巴基斯坦跟这个伊朗，我们昨天不是说，这个巴基斯坦说我们这个站在伊朗这边，但是我们关闭国境，为什么？因为这边有这个逼支路省一大堆，他们现在一大堆人在边境。他们想要从伊朗进去到这个巴基斯坦，所以巴基斯坦说啊，不要啦，你不要进来啊！所以他们现在也是非常多人在这个地方。这里人太多，都在外面等待，对，都在求援，对，因为再回去我就被炸死了。所以你看，事实上现在你看，所以为什么哈米尼要说，你不要离开？因为他们现在真的一大堆人在离开整个所谓的这个伊朗的边境。好，那我就讲，事实上俄罗斯最有意思的，你看。为什么这个俄罗斯这次要调停呢？因为说真的，这个伊朗总统的这个佩泽西奇扬，他今年1月17号有访问俄罗斯，然后还说我们要签署什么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协议。赵尔，我问你，全面战略关系伙伴的协议，照理说你现在被打击的时候，你要怎么做？我当然要帮你呀，对吗？你需要什么，我一定照你的。是嘛？对，然后他在出席这个圣彼得堡的会议，他就说，人家问他说，你俄罗斯是不是要准备到伊朗提供这些武器？他说，俄罗斯跟德黑兰应该1月签的战略伙伴关系的条约，没有包含军事合作内容，而且伊朗也没有提任何正式的援助请求，所以他现在撇了一干二净啊！所以现在撇了一干。你1月17号的时候，两个人笑得跟什么样？对啊，这是我们两个国家的盟邦的情谊。是，结果今天发生事情说，没有哦，这个不包含军事合作内容。对啊，所以人家说，伊朗没有要求我们协助，所以也没有讨论的必要啊。所以你看他把它撇了一干二净。我就讲嘛，你的盟友出包，你现在没有任何的这个动作吗？好，那事实上俄罗斯它有它的盘算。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目前为止，假设伊朗跟这个以色列冲突扩大之后，或许可以减缓他在乌克兰的压力。对，所以他目前为止是希望说能够继续战斗的，所以他目前为止是这样希望。但是看起来的话，这个川普似乎是铁了心要速战速决，所以我才跟你说，并不是这个样子。好，那除了这个俄罗斯很尴尬之外，还有另外一个很尴尬，就是中国。好，为什么中国很尴尬？你看这几天的时候，你看这是这个人家报道 ，China sends military transport plane into Iran， 就是这个，它有3架波音系列的飞机呢，从中国飞到这个伊朗境内，对，然后飞到伊朗境内之后，他就关掉他的这个应答器之后呢，后来又出现在伊朗的这个境外这样。但问题是你是不是载了什么东西降落在这个地方？有些人就说，你有在帮忙他？对，偷偷的把很多这个战略物资啊运到伊朗，而且它降落的附近是不是德黑兰附近，在里海的南边，在德黑兰附近。所以人家说，搞不好你在搞这个。好，那我讲中国为什么很尴尬？我们都说这一次不是很多这个伊朗的这个防空武器被打掉吗？好，
那你知道伊朗防空武器来说，他们远程的当然是俄罗斯的萨姆400，那中程的话是伊朗版的萨姆300，然后包括说像近程的话，他们有所谓的这个伊朗的这个飞机，还有这个中国的这个神盾系统的这个状况。好，那我讲为什么这次中国很尴尬，因为很简单，中国把这一套武器呢输出给了伊朗，这叫什么呢？中国研制的 J-10的防空指挥控制系统。那什么叫防空指挥控制系统？第一个，它有非常多雷达，所以等于是说它在外面可以接收很多雷达站，那雷达站的讯号可以进到我这个系统里面来，进到这个系统里面来，我可以指挥所有的这个伊朗的所有的防空系统一起来攻击。它吹很大，你看啊，他说80%拦截率。地球最强，对，伊朗的防空这次火了，对，中国装备打起来有底气，他们信心十足，对，没错，信心满满的，没错。但是问题是，好了，你看我的拦截率这么高啊，问题是有可能吗？没有啊，你看你吹成这个样子，就没想到6月13号 Rising Lion 行动一起飞过去之后，2轮轰炸，然后200架次的时候300多枚的时候，你累积的所有的指挥体系全部被端掉。不是中国系统80%的拦截率吗？对。所以我就说嘛，他一次被打掉，所以来说为什么对中国来说很尴尬？他们的武器在中国前一阵子他们这个一次被秒杀，对啊，地球最强一次被秒杀。前一阵子在巴基斯坦跟这个印度的时候，他们是说，我们很厉害，对，就没想到这一次在伊朗里面完全被端掉。虽然说中国显得很尴尬，就是这样，他们证明什么？他们的这个国防武器似乎是完全挡不住美国跟以色列的攻击。宇轩，我真的觉得川普跟纳坦雅胡真的是太坏了。为什么太坏？川普在第一任的时候，他就想把伊朗给端掉。你看 BB 扣的那个事情之后，现在不要忘了，他们今年2月份才在白宫见面，这让我毛骨悚然一件事情。你们是不是2个人在白宫的时候就讨论好，今年6月真的要把伊朗处理掉了？照给西照的穿的好势啊，都把一个吼起来。为什么会这样讲呢？因为你仔细看哦，我这个动画我看了之前有看过，曾经看过一部。但我现在看到这边呢，我都觉得它要成为系列影集了。你看哦，一样又是从以色列发动，又是横越1500公里，但是你会发现，怎么每次的目的地都不一样？然后呢，开始3D 立体成像，慢慢的缩，慢慢的缩，慢慢缩。你说宇轩，这极限了吧 ？Google Map 也不能再进去了。没有，就竟然仓库的大门打开，赵尔，你知道进去是什么？别有洞天，一个的反坦克飞弹，你的桌子怎么摆？你的桌上有多少数量？还有你旁边的储物箱，你的木箱里面有几枚？我清清楚楚，全部的看的有，对，连格局都有，而且你不要觉得说没有什么大不了，不是它连什么墙壁啊、通风口啊、室内的位置啊，通通都很清楚。来，你现在看到这是第2步，还有第2步，第2步是什么？离心机。我钻到地底下的时候，你的离心机啊是怎么摆放的？那旁边有些呢是在架上，有些呢是在储存。我全部这些画面掌握的清清楚楚，所以我要动你啊，那只是一个眼皮眨一下之间的事情，轻而易举。甚至是连地下的碉堡的时候，你觉得这有困难了吧？有些在山脉，有些是暗藏在底下。结果呢，它连碉堡，你看哦，出入口在哪里？车辆怎么走？这个已经没有 location 了，这是山呐、它连你在山的经纬度我都清清楚楚。然后呢，进去之后可以看到，连你的飞弹，因为伊朗人最喜欢把飞弹放在墙壁了。对 ，OK， 这个通道，这个匝道有没有看到？飞弹之后怎么出来，怎么进去，你怎么运输，然后呢，连你发射的地点我都掌握清楚。我看完吓死了，他们是这样，他们当成 Discovery 在拍，是不是？对啊，每个地方都调查仔仔细细，连车子怎么走他都知道。这动物奇观，那不然这军武奇观。OK， 所以你想想看哦，我都不知道以色列的库存有多少，因为我们讲影集你要拍库存嘛，它可能还有10几只，你所有地方我炸一个，我公布一个，炸一个我公布一个。所以呢，最近最新一波攻击，60架战斗机攻击了20几个目标，对，而且呢，包括对于它在德黑兰相关的这种核生产的设施、核武的计划以及飞弹的基地。全部都有，但你知道吗？更可怕的是什么？更可怕的是，它不是给你看动画而已哦。你看哦，那边2个是人，对不对？2个操作的人哦，在那边跑来跑去，跑来跑去，很紧张。下方那个就是他的飞弹车，炸掉之后呢，你看哦，那2个人干嘛？举双手投降，因为他们知道逮起多少掉了，说好，不要打我，不要打我，就照有没有 mercy？No mercy， 照样把你人也给炸掉。对，就我知道你的，我在玩你嘛，我先把你的东西器材给炸掉之后，我再把你给打掉。但你知道最可怕的是什么吗？因为伊朗其实有个飞弹哦，就是伊马德。对。那这个伊马德它是穿越大气层的，换言之，它的攻击方式是先穿越大气层之后呢，再往下坠，然后呢，顺着我们讲的这个大气层一路往下。其实它有个专业术语叫做沉坡体。
换言之，乘波体的飞弹，第一个它是高科技，再来俗称叫做机动弹头，你很难去抓得到它的位置。就赵啊，讲这么可怕，对不对？你没有办法拦截，对不对？你知道伊朗怎么做吗？怎么做？你没发，我先把你打掉就好了。你还放在伊朗境内的时候，我就先轰你了。哎，对，所以你看啊，这个伊马德飞弹，它一样啊，掌握到就这个321一样，再见，好不好？管你多会飞，管你多会打，管你射程多远，你还没发射，我就先把你毁掉就好了嘛。那你想想看，那伊朗难怪说他现在我们讲的它的防空设备只剩40%嘛。但你知道吗？以色列它是有底气的。因为现在啊，等到时过至今日啊，大概整个东西都已经，反正都已经炸得面目全非了嘛。他才跟你讲说，其实啊，去年12月是不是黎巴嫩真主党那个时候有 BB 扣事件？就他说，其实这个时候啊，以色列就已经跟美国报告说，我准备要打了。他说我准备要打伊朗了，对，所以我现在这个啊，只是在清除他的爪牙，所以他才转一步呢，跟美国讲说，希望你支持。所以你知道吗？2月4号那时候访美的时候，是不是我们看到纳坦雅胡跟川普？对，那时候就有送上一个大礼，就是这个黄金 BB 扣。他为什么要送黄金 BB 扣？就是在庆祝当时的这个暗杀有功啊。那你如果我是川普，我是不敢收这个 BB 扣。我如果收下这 BB 扣，我一定马上叫国安团队去检查。对，谁知道里面这台可不可以爆炸？当然啦，开玩笑，这黄金打造的是不会爆炸。但是呢，在当下的时候呢，他们就已经在寻求协商，包括4月7号在白宫会面的时候，就说要提供掩体炸弹，否则呢，对于他们的终极的这个隐藏的目标以及相关埋在地底下，我们没有办法进行攻击。所以这样看起来，包括纳坦雅胡，包括川普，这两个人真有够贼的。两个人见面之后，早就把今天所有事情都料到了，共谋啊，一搭一唱。啊，川普不是跟你讲说，这个伊朗来谈啊，对啊，我慢慢跟你谈吗？没有，我跟你讲，白宫早就知道他伊朗寡阵哎。因为川普已经失去耐心，说：“你在打刚刚搞了攻高飞，要谈啊！最后你一边还在那边盖核子武器，你骗我嘛！所以他利用这个核能武器、核子武器的这个眉目，实际上呢，他跟以色列早就准备好2手策略，就是反正你不听话哦，反正你只有 A、B 方案可以选 ，A 就是我把你的核设施打烂 ，B 就是你自己把它废掉，反正呢，你就是要给它废掉 ，OK？ 所以你看到最后面甚至什么，中情局讲说，他们曾经有一个共谋的一个任务，在6月8号。也就是发动袭击的前几天，他说不管有没有美国参与呢，以色列都跟他讲说，我就是会打，而且现场连投影片都没有，代表是非常机密的会谈。而坐在里面没有幻灯配呢，只有参谋长我们讲联席的这种主席啊，席丹凯恩将军准备，然后就是口头报告大概2个半小时说我们讲的准备即将要发动的攻击，但是你知道吗？结果呢要发动之前，纳坦雅胡跟川普有通电话。而且他们通电话讲的字很关键纳坦雅胡直接跟川普讲说 ，Mission will success， 任务一定会成功，对，一定会成，就是我放心，老大哥，我一定搞定啊！这大概这个一定搞定的意思。然后后来呢，以色列还跟他在聊天之后呢，又打到一半了嘛，有一些进度了嘛，规划精妙之处，川普印象深刻，但是他没有承诺他什么，只跟他讲一句话说。或许我们得帮他一把，所以我们后来现在事后出来一直出来那个 GBU57，对不对？掩体炸弹可以打到61公尺深的，关键就在这边，代表说美国跟以色列他们的情报共享早就已经完全摸透，都说你伊朗避下面棒，有下面保守，我拢清清楚楚。所以如我们讲的，人为刀俎为鱼肉，而现在伊朗就是美国跟以色列他餐盘上的那个鱼肉。体会为什么包括了美国，包括以色列要如此这样子围剿伊朗？今天《经济学人》说喽，他独家的报道说，为什么以色列一定要打？他掌握了什么情报？其中第一个，来我们看到最关键的是，有一个伊朗科学团队私藏了核材料，浓缩程度不明，还被联合国监督的机构国际原子能总署 IAEA 所掌握，看起来是为了将核弹头嫁接至飞弹做准备。都要快完成了，难怪以色列说打就打。对，我们要看这个整个事情的本质在哪里这个本质在哪里？就是伊朗它发展核子武器嘛，对，所以才会被打嘛，对不对？那问题是说，它到底有没有已经发展成核子武器呢？这是一个问题啊。到底是谁把这些讯息交给以色列，或是交给美国的情报部门？而他们2个国家怎么去评估说到这个伊朗已经完成了，甚至即将完成，所以才要打他嘛？对。所以，但今天来讲的话，《经济学人》当然提出这一篇的概念，就是说什么？会不会有可能，明明以伊朗可能就没有？
那你今天可能打是什么？就是所谓的我们讲先发制人的这种做法啊？哎，会不会有这种误判的可能性呢？所以他今天放这个出来，他的意思是说，他们或许都还没有做好，但是我们就假定他做好，我才有理由去轰你。但是经济学人自己有讲了，自己手上也没任何证据，他也没看过这些东西嘛，所以他只是猜测而已。但是我们知道，长期以来我们不是追踪经济学人吗？他是川黑不是吗？对，他就在黑川普的啊，然后也是黑以色列啦。所以经济学人基本上来讲的话，当然是提出一个问题。不过我们不能全部都是相信经济学人里面所讲的东西，反过来看要看什么东西，就是目前国际社会可以认证的，就是国际原子能总署 IAEA， 他在6月18号就讲到一件事情，他说的确承认了哈，现在在伊朗境内来讲的话，有409公斤的，不是公吨，是公斤的高浓缩铀不见了，找不到了，不知道跑去哪里了。那照道理讲，这些东西应该是 IAEA 他要去做监管。但是有可能被伊朗政府不知道挪到哪里去，或是消失不见，甚至有可能被偷被窃也不一定。但是我想这个东西来讲是高度保密的，而且是高度有很多人在看管的，不至于如此。但是因为 IAEA 本身来讲，它是监管全球的所有的核能，你知道 IAEA 他们官员也曾经都到台湾来看我们的核电厂，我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燃料棒等等之类的这些东西，来看我们的核子安全的问题。所以 IAEA 在现场现地来讲的话，的确就在做这种监督，但是你知道吗？也有一种说法传出来，就是伊朗的情报部门就说，说不定就是 IAEA 里面有混了以色列的间谍，就把这个东西本来是要做国际监管的，结果呢就告诉了以色列，把这些情报跟以色列讲，所以今天以色列手上才有这些相关的证据，然后告诉川普说，你看要不要打？而且现在有一个问题是什么东西，就是6月13号要打之前，其实美国跟伊朗是有进行谈判的啊。就是核子谈判。对，那这个核子谈判呢，我是认为说，可能川普团队认为说，这个伊朗好像不愿意低头，也不愿意求和。那这时候呢，感觉好像是不是他手上已经快要完成了，所以就用这种方式来讲的话，研判，然后就直接就摧毁。而且你看到以色列就是直接命中。那这个事情让我们回想到一个过往来讲，曾经也是共和党执政的，就是小布希时代的时候，曾经也是说海珊，你有大规模核心武器。然后，所以我要打你，所以这是发生在2002年到2003年的时候，所以它一种既视感来了。对，因为过往来讲，曾经也发生过，就是说美国去栽赃这个伊拉克你海珊有核子武器，就是所谓的核生化武器，所以这个时候我为了要去铲除你这个核生化武器，所以我就是要到联合国这边控告你。所以记不记得当年的小布希总统的时候，还下令他的国务卿还有国防部长在这个安理会当中，联合国安理会当中秀出一大堆照片，说他们已经抓到了这个所谓的海珊窝场。结果后来呢，海珊2003年的时候被推翻的时候，整个美军进到伊拉克境内的时候，开始搜索，找不到那些核生化武器，所以当时摆了一个大乌龙。他说那你这样打什么？你小布希打海珊，所以到底有还没有？所以不管有或没有，其实打他才是重点，打他才重点。重点那个其他都是理由。所以我今天认为其实不管是伊朗现在有没有已经发展出核子武器，那都不是重点。可能现在就是哈米尼的这个政权到现在这个为止来的话，川普看得非常讨厌，以色列看得非常讨厌，所以我就是找一个借口，然后我就把它拉下来。现在所以为什么是评估说这几天来讲的话是个关键，川普要不要点头把这个政权拉下来？大多数的人认为说有可能都会把它拉下来，原因是因为就是看他不顺眼嘛。看他不顺眼，那你今天来讲的话，你就是这边扰乱来讲，破坏我的大局，破坏什么大局？如果你伊朗这边扰乱，那我美国是不是要花更多的精力在中东？对，那这时候就无暇去顾到中国，不是吗？对，所以今天就是说，如果中东整个由以色列、沙特阿拉伯等等这些国家，然后伊朗被拉下来了，是美国可以掌控，甚至于说美国掌控了伊朗之后，扶持一个亲美政权上去之后，那他是不是荷姆兹海峡？波斯湾是不是由美国控制了？对，那以后中国要石油，不是由美国控制吗？但中国不是产在那里吗？所以今天来讲的话，是计中计谋中谋，我都认为说这个核武来讲的话，都是一个借口，但是真正的目的其实就要把哈梅尼政权把它拉下来。廷慧，我们这样一路看下来，我们刚刚特别提到川普为什么一定要去打伊朗，包括了中国，包括俄国，持续施压之外，你刚刚说我才知道一件事情，他是向全世界来证明一件事情，我美国的实力还是有的。你关税你给我好好谈，你其他事情给我好好做。对，这个事情让我感受到一个非常不祥的这种感觉，不祥的感觉。你发现到最近这几天来讲的话，日本硬起来了。对，日本跟美国在贸易谈判，日本竟然硬起来了。你看石破茂讲了什么话，对不对？
还有谁？中国也硬起来。习近平说啊，反正我就用时间来换取空间，我就是跟你拖，看你到最后要怎么办。反正你这个所谓的到时候通膨也是你美国通膨。但是你知道到7月初的时候，不是那90天到期了吗？对。现在你看到我跟伊朗谈这个核谈判，伊朗给我那边耍性子，然后不答应我的条件，我今天打给你看，我就把你政权拉下来。你今天来讲杀鸡儆猴啊，这什么意思？我今天跟你谈，好好谈，你不谈没关系，我就耍流氓，我就把你拉下来。那你今天贸易谈判要不要跟我谈？你不跟我谈的话，你也没关系。石破豹，你就等着要被拉下来，或是习近平，你等着被拉下来。就是美国来讲的话，他一向都是简单粗暴。我们讲董事长讲话，简单粗暴。他本身来讲就是会做这些事情，所以今天这种感觉，那这种氛围让我觉得说，今天不是吗？伊朗准备要求和了，不是吗？伊朗准备说要跟美国接触了吗？但是现在不是求和哦。是跪求啊，跪求的，跪求已经不是什么和平谈判了，是跪求了。你不然的话，我的政权就灭在那里了。所以今天在跟着军事谈判、核武谈判跟所谓的贸易谈判，其实我们就可以看出美国的决策风格了。玉凤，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为什么对于习近平来说，我现在中东这个局势、伊朗这个局势，我帮也不是，我不帮我也不是。现在最大问题就是他的国内，他国内的这个压力锅等于是要爆了。我从来没有办法想过，这种所谓的报复社会这种车祸，这画面我们看了，我们心都碎。怎么会有人开车开成这个样子？对，尤其是我们台湾经历的这三峡车祸之后啊，真的是非常的可怕。你看哦，这个画面是在哪里？在沈阳大学门口，它是直接滴隆，这个公交车是没有刹车的哦，而且它是往哪里撞？往跟三峡一样，它是往人行道，往这个斑马线上面，斑马线上面还有人在走路哎，所以呢，它是完完全全找到机会，找到timing就直接重踩油门，给它撞下去。撞下去的情况之下，你知道吗？它一路撞到沈阳大学的门口。好，要不是因为门口呢，它有这个护栏把它给挡住的话，我很难想象说这个公交车直接撞到了沈阳大学里面有多少学生要受害。好，但是它没有撞进大学里面。光这个画面，你知道吗？其实另外一个角度上面来看的话，它卡住之后呢，很多人要去救援嘛。对。救援之后发现说，有很多人是卡在轮胎底下。你想想看，因为刚刚那画面你就看到有人刚好在走人行道嘛，走这个斑马线，过斑马线竟然就直接撞下去。然后撞下去之后呢，现场乱成一团。这么严重的情况之下，你知道吗？竟然警方竟然弄了一个警情通报。而且是警情通报吼，不只是说呢完全不可信任，他讲的非常的简单啊。你看哦，驾驶公交车，然后呢竟然避让行人操作不当，造成车辆失控引发事故。你是在讲啥？我们刚才看到的是他看到了这个斑马线上面有行人之后，直接撞上去的，一绊下去。结果你说没有，他是为了闪行人。这个画面就是这么清楚明白，你就是往人群里面顶弄进去，你怎么会是避闪行人呢？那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其实你只有这一件吗？没有，沈阳大学这一件很严重。但是呢，另外来说的话，你看一下哦，在重庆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小区，而这个小区来说的话，你车子进去，小区里面的住户当然会不高兴啊。对。那不高兴的情况之下，大家就叫你出去嘛。那吵来吵去，你一言我一语。他在干嘛？他是倒车碾人，因为他真的是狂了，我觉得这是怒路症，因为他讲不赢人家，他就是误入人家小区嘛，那人家说你几句可能比较难听，叫你赶快出去，他竟然直接倒车把人给撞倒，撞倒之后呢，前后碾压，他一次就有3个人倒下，然后呢，最后有一个人先逃出来，另外2个人就这样子哦。先撞，再碾，再倒车，再碾，就这样子来回碾压2个人呐。可是你知道这种情况之下，有没有人敢去救？没有人敢，为什么？因为你已经俩拱了嘛。原本是10多人围在这边骂这辆车子，当你撞下去之后呢，谁敢去救啊？就赶快跑走了。那除了这一种就是怒路症啊，不然就是那种报复社会性的一个交通意外事故的话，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哪里？湖南益阳。你有没有觉得哪些地方不太对？这个是它原本的护栏，为什么呢？因为最近有3个人，3天之内有5个人跑到这个地方想不开，就跳了下去。但是呢，你也没办法，你只能干嘛？再把它给拉上来，变得比较高一点。对，所以呢，一夜之间大家就想说，怎么会发生这种情况啊？因为你护栏太低了，很多人就是在这边轻生，结果压力大跳了之后呢，你不去研究说为什么人民压力大，你没有去想说把他的这个压力给释放出去，没有，
我们这个比较困难，那我们就先把这个护栏给拉高，希望可以延缓，就是或者是有机会，就是不要让它再跳了。所以现在整个中国，它的社会压力、社会的这种氛围，真的是一个压力锅快要炸开的那种感觉。对，因为经济状况不好，所以呢，很多这一种奇奇怪怪的事情就发生了。然后过去来讲的话，很多中国大陆的打工人自称自己是什么？我就是牛啊，我就是马啊，我每天只会讲到什么收到 yes sir。但是呢，你知道吗？现在来讲的话，最新的一个网络讨论是说我们自己是牛马，那是因为我们是社畜。对，社畜就是打工仔。打工仔的话，你现在连吃饭，他们讲的时候咀嚼权都不给你了，你不用再吃饭了，因为你吃饭要干嘛？吃什么？浪费时间，你就吃饲料。吃饲料，因为牛马嘛，你吃牛马，你就是物理性的，你就是吃饲料，而这个饲料人用的饲料，对，人用的饲料，你知道吗？它有一个很美妙的名字，叫做什么？弱饭。弱饭，你知道吗？中文真的是博大精深。弱是什么？就是类似嘛，类似饭一样哦。你只要按需冲泡，精准营养，什么意思？打工。你现在只要有个工作，你不能够迟疑，你不能够降低你的 KPI， 所以呢，我就直接按需冲泡，你就像是高蛋白一样，你把水打进去之后呢，叭摇一摇，然后呢，精准营养告诉你说呢，你有牛奶，你有米饭，你有大白菜，你有这些钙、锌、镁哦，为脑力工作者新增，这是什么意思？这就是说你就是吃这些饲料就好了，连吃饭的咀嚼权也都没有了。可是你知道吗？牛马吃成这么辛苦，只能够冲泡这种弱饭的人饲料。可是你想想看，你知道吗？山东的政府食堂哦，这个就优喽，有香辣虾，有猪肝，有肉馅饼，还有香菇鸡肉。而且呢，我觉得这个烧饼怎么比啊？这个烧饼是哦，你知道吗？现在这烧饼真的看了就想吃。可是呢，你知道吗？它这个要多少钱？只要你有公职人员的身份，这个只要2块钱哈。它只要2块钱人民币哦，因为什么？这是政府给你的津贴，给你的补充嘛。所以呢，你想想看，你打工仔要去吃饲料，而政府人员只要花2块钱就可以吃这个4个主菜1个汤，哇，那不是很棒吗？所以这个就是贫富上面的一个差距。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耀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